哎呀，我的老婆又长大一岁了，那么在这个地方恭祝我的老婆寿比福都还寿比南山，幸福快乐永远。小明永远都是 baby 的小明， baby 永远都是小明的 baby。Angelababy 那时候想吃哈根达斯了，你知道小明哥做些什么，做了件什么事吗？他把整个横店的一条街里所有能买到哈根达斯的哈根达斯全部买回来了，然后那个租了一个冰柜，说 baby 够你吃几个月。我真的只想把全世界最好的东西都捧在你的面前，就算我们到了七老八十了都没有牙了，走不动路了，那个时候我也会是像现在一样爱你宠你，把你当作是我的小公主。要是我把你宠坏了，别人就抢不走你了。你觉得我唱歌好听吗？你觉得我唱歌好听吗？你觉得我唱歌好听吗？觉得你唱歌特别好听啊。我的女人我不保护，难道让别人来保护吗？是不是这个意思？问 baby， 黄晓明在手机通讯录中存的你的名字是什么？反正不是老婆就是老婆大人。不是老婆就是老婆大人。我记得那是我自己存进去的。个人的爱情观是觉得男人是应该对女人有宠的，然后我也是希望我的女人是将来是最幸福的。我老婆，妈呀，老婆就是我的守护神呢。我不能没有你了，下半生。当然最重要的是感谢我老婆哈、这么年轻就愿意给我生孩子，妈呀，我发过誓一辈子都不会让 baby 哭的。